油都灭掉。刚给你买了 iPhone 5，你就要 5S。看别人有了 iPhone 6，你又要 Plus。喜欢他。桌子掉地摔八瓣儿，我攒钱过日子。你是神奇，我是穷光蛋。终于发现这个字。特别吸引。家乔布斯，再看看比尔盖茨。现在流行这个事儿。同样是俩腿儿，这个肚子，我吃高的很。哪位少年是坐龙车的？吵着换房子儿，没有嚷着换车。你是吗，这个少年？不说自己太不争气，说我是败家子儿。是你吗，少年？败家娘们儿，败家的娘们儿，败家的老。你是少年吗？这是龙车吗？嗨，差点认错人，就差你一个人了。下一站谁是龙车呢？你这个破车好看多了，马上没信号了，一波一波。你们是哪个团的？我就是你的媳妇。我们呢？我们是来自不同时代，我们就叫时代少年团吧，好不好？